You make me happy, whether you know it or not, we should be happy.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咪咪妈。因为明天呢、就是那个冬至了，那我必须要准备一些应景的汤圆。那按照以往的经验，就是每次煮的汤圆都会剩很多。那如果说在隔餐啊，在热给家人吃啊，他们就很不喜欢那个口感，他们觉得说就糊糊的，就不是很好吃。所以呢，我在想说，想要给他们换个口味，那我就上网去查了一下资料，那我就刚好被我查到有一道甜点叫做米糕粥。我觉得它的方法很简单，又不用固火，这是最重要的，然后很适合我这个懒人来做的料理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我就把电锅打开，然后大家要糯米，圆糯米把它倒进去，我们把水倒进去，把它拨平一下，好，盖锅盖，然后我们就按煮饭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先让它煮。好了，糯米粥煮好了哦。那现在我们要来调味。然后它的调味料很简单，它就是有这个龙眼干，然后还有酒，然后还有糖。这是我们家的糖罐啊，因为它有加红豆，但我不是很喜欢吃红豆，所以我就没有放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加料咯。现在来加龙眼干、糖、然后一点点的米酒。好，来，我们把它搅拌一下。哦，好浓的酒香味哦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把所有材料都放进去，然后我们再来盖锅盖。我们让它保温，然后到明天早上就可以吃哦。早上呢，我想来看看一下昨天我们做的那个米糕粥有没有成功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了，我们打开咯。哇，拌一拌，好香哦。真的有粘稠耶。哇，成功成功。哦，看起来就好好吃的感觉。You make me happy, whether you know it or not, we should be happy. That's what I said from the start, I am so happy. Knowing you are the one that I want for the rest of my days. For the rest of my days. You're all of my days. Hello, 我煮好了，我要来试吃看看。哦，今天天气冷冷的，这样吃一定很暖和。哦，不错。很不错，因为我没有加的很甜，虽然我桂圆加很多，但是我糖没有加很多，所以吃起来就不会很甜。我虽然加了很多的酒，没有酒味。好吃，我还吃一个汤圆，我忘记是什么口味了。好看，芝麻，这样刚刚好。所以这个米糕粥不能太甜，然后配这种包馅的汤圆，刚刚好。好吃。
真的好吃。好吃好吃。好吃，根本不会很死甜。我尝到。今天影片就到这啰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别忘了给我一个赞和订阅我哦，我们下次见啰，波浪符，拜拜。